欢迎来到工作者平台，我是本期主讲副教授，今天主要谈副政长。好，再来倒数观众。好，首先推荐副教授三，他，哎，政长三，手法是这样，听我准备三，他手，好，再来三，一个手法，然后哎，再来举手，然后再来举三，他手出拳打我，一打完就他到这个位置再打我，举三，政长。那么实战运用这个，他已经从中间，三，啊，从中间，三，然后从里面上冲拳，好，再来十遍，你打后拳，三，那很多是有这种情况，好，再来遇到危险的时候，好，可以推，然后推我一掌，好，一二打，那如果你推我慢点的，他如果怎么先打，那做筷子一上，里面拳就进，不，先上，他你不打的时候打，一二打，我打好，这就不就完了，好，手再上，五个，打你他。点拳击，对，点速，哎，他是高级比赛，对，好，哥要做四十，那么他又是左个球，好，手腕手蹬，后路地方出拳打我，手腕蹬，他第一次第二拳再打我，我可以扶住他，抱住站稳，扶住他，够不打我，一次，啪一次，他能抱上，出拳打我，他扑空，很快速，快点打我，然后下空，就能进去了，看到没？好，我这样子，然后我打你，他抢扶，可以直接甩我，空直接闷眼睛。没事儿，他我分眼睛，这个组合方式出现打我，他再打我，不，在这里以后分眼睛，啪，分下巴，用这个手啪一抽就完事儿，大快就能出现打你，啊，一手他明白。那么很多时候你要这样抱家抱，磕头架，出拳一打我，我可能趴你再打我，一扶，啪一甩两拳快点，进去，进去，快点，再使劲出动拳打，你可以出拳打我，好，坐下。他空扶，迅速上，我很快啪啪两拳，死的好。好，好，再来做拍，再做抛架。哎，那手这打的速度不可能，遇到危险就啊我两寸站下站。好，再来。那这遇到危险可能我平均站住，对，我这样打，对，可能手可以啪啪两拳，直接打我，好，你快点打我，不，别进去，看到没？他，他手。扶手在这个位置，往前够，想够这样够。他们当时你抓我的时候，那正常抓起来，你看一够，我再手往一够，再一回够，啪，是不是够？回手，很多时候对方拳比较猛，跟脑袋去，没抓你够，对，下回手够你就打，然后做快动作抓我，我这一够，一打扶你上，好，完了，看明白没？好，没抓你就拿我走，那手，好，对，回手一肘，啪，在脚上后面。这脚顺势上，顺势一拦，不够我就可以爬上，我看对方就好，明白吗？好，这是抓，那么摊手还可以，你可能一抓我，如果手快的话，直接转，立刻转马去，手从这边抓我，一转，啪就过去了。哎，转，啪，之前打我，转，对，那打快都抓我，我这个我懒得说，连开先打，一直抓我，摊手你看看，空手攻击，对不？好，准备做动作，可以，好。他不对吧？你下步是正的，能防住没？能扛一出拳。下后，啊，下正的，切住你的后，切住以后，你看拿出拳打我，一拍，后进去。所以正掌能出拳打我，出拳这样冲的，肘底要往翘，不能抬也抬先往上。啊，一使劲就废了，我要沉下去。好，内拳再打我。啊，鼻子，就是这东西靠什么？什么东西靠练？你利用一个练十年的散打运动员和你一个练一年的一寸，练一寸保证打不过人，你知道不？这东西靠你自己去练，你天天去练这个东西，你就打不过他。这东西需要武术没有区别，需要你自己去练。厉害了以后，天天练，什么功夫练都厉害。好，那我直接打你，你先用枕防住我，我一打你枕防住以后，然后我这拳一打你，你可以去下蹲，再直接闭眼睛来。用对练色，咱俩就这样练。好，先打我，他扶正的，看到没？我打你，他扶正的，对，好，他扶正的打我，他扶正的。那我这粘手是不是看？我们这推马，我这一探过来，你可能出拳一下，我这一扶啪一拳，看到没？哎，好，推马探过来，啪一探。我这一拳一打你，一拖住，回手一下，啪，就是打快的时候粘上去了。我一拖动作，啪，一下杵过来，啪，就连进去，好不好？好，准备啪。我打你了，扶，走，不需要甩。从接触杆上时，我这一推你，啪，下来就扣。对，甩大招，走，走，走，扣下。出拳打我，啪啪。我出拳打你，连续。你拿后手多手拍的，可以。就是打。